带你们看看我妈做酒鬼花生能有多简单。群呐，群呀，咱们今天要弄花生吃啊。弄什么花生的？这个花生啊，好的煎一煎，好的来个壳炒个菜。这花生都炒成这样，你还不赶紧做吃？你还等溜来壳？谁你早带壳就倒带点花生啊？愿意做带的，你就天到个就得带。妈，你听我嘛，你这花生劲儿就炸炒吃得了，弄点酒鬼花生也行。你要好给我来壳。你溜的吧，不能拉倒，我自己去买。好，你给我滚回来。我滚回来了。好，把买的钱给我，我给他做5块钱一袋，5块钱一袋。你7块钱给我，我给你做。行，一手交钱一手交货。好，我给你做那么细啊。给钱哈，给钱，给。我给钱打死。开水啊，给它吐噜皮儿，把口上泡这个稀了分钟，扔吐噜皮儿就行。好了，捞出来这皮儿，这皮儿一吐噜就掉了，你看。啊，这样行了呗？啊，行。捞皮儿的还咱把皮儿拔去。它这个所有的皮儿都得这么拔掉是吧？对呀，就看咱是给皮儿都拔去，一拍上面跟你拔，有点费劲呐。费劲了，费劲你就白逮都得拉了逮了拉，你就白逮得了。我再切点红辣椒丝儿配菜啊，辣椒丝儿别切太细了。有条件呢，你上外面去买现成你切呢。俺家条件就得切，老姑娘，咱多能有条件。咱这快了嘛，你再努力嘛，你只要你努力嘛，咱家就能过上好生活。我再努力。好，努力，同志们加把劲儿呀，嘿呀，努力呀。就切这么细就行了，是吧？哎，对，不用切太细。好了，再切小块，凉油下花生米。炸这花生米呀，搞中小火，慢慢炸，炸它微微发光啊就好了。微小火啊，你给它翻上，它就好了。花生炸个5、6分钟啊，你就感觉这花生米粘够大了。是吗？我看看吧。你看，大没大？啊，变大了哈。对呀。啊。好了，大参谋，你看就这个色就行，就微微发黄，还切涮了。好了，出锅。开炒了哈，锅里不用放油，一把花椒，一把麻椒，放点干辣椒里，炒出香味。好了，下花生米，放勺糖里头，再放点花椒粉里，放点精盐。好了，给它炒一会儿。那顺着锅边还淋点白的八加1。好了，准备出锅。好了，大参谋，花生米炒好带吧。我妈这花生米炒的太有食欲了呢。你说你买多少钱一袋？5块钱一袋啊。你看机器能装多少袋？带完了可以切啊。我说的只用大袋。一手就回手就。5块钱。你5来。妈，太好吃了。真棒呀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这9小8加1哈，老头儿，9小8加1绝了，没有个别人。好吃啊，特别棒啊！你们做啊。太好了。你看，做吃这水真好哈，特别好。这就是生活。生活是什么？生活虽然普普通通，但也要乐在其中。凡事退一步就海阔天空。